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顶，我是石涛。咱们节目呢，争取在新年的时候呢能够改版。那我们在上个星期呢已经做了一个试点，那朋友反馈不错，那现在需要一点点时间呢，再把它做到尽可能做得好吧。另外呢，有个朋友呢给我留言，因为上个星期我们做了一期节目，就谈到了浙江的小男孩被压死这件事情。那大概他说的意思就是说，涛哥，如果你在现场，如果你这个，如果你那个，如果你看见小孩被压，你会怎么想？等等等，给我提了一大堆。那因为写的比较长嘛，我没有太详细的记录，但是我自己的看法很简单。对一个孩子呢，出现了这种状况的时候呢，作为一个人，当事人的第一反应就是你的境界，就是你这个人的人性的水平。在昨天呢，那美国的康州呢，发生了应该是美国历史上最惨痛的，28个人，22个学生，小孩儿应该说，那6个大人死了，有3个女人，最年轻的只有20几岁，老师用自己的身体去挡着子弹。我想说，这就是我刚才提到，我不是说那个朋友对和错，我只是说，当你去想的时候。当你设身处地去想说啊，如果在那儿，我会怎么想？我要怎么分析的时候，已经完了，人性已经就被扼杀。不，什么事情呢？对比之下就行了。我觉得，美国枪击案这件事情呢，是非常有值得跟大家商讨。坏人哪儿都有，但是制度、人性、每一个人、大的环境这一点上。是作为人，每一个具体的人应该是有权选择的。BBC 有篇报道这么说的：中国网民热议美国枪击案以及影响。中国超过上百万网民关注美国康州小学枪击案，关注惨案的影响，也对比中国和美国校园本身的安全。他说，在整个网络上，包括文字、视频、照片被人们传递的，以及案情的细节，以及奥巴马总统。落泪哽咽的讲话，并发表各自的看法，在腾讯和新浪网上就有各自超过了20万条相关的微博和消息在传播。有一个腾讯网友叫做微博哥，他上传了一张照片，这张照片的纸上呢是这么写的：“我爱你妈妈，我很快乐也很好，对不起不能做您的好儿子，我会在天堂爱你。”他说，关注这条消息的人有25万人。我自己呢，第一时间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呢，说实话我也落泪了。我是觉得呢，作为个体的人，有些人被称为长得是人，但他不是人。在美国的社会当中呢，枪击案呢，特别是今年呢，显得非常的严重。但是呢，作为普通其他的人，包括美国总统呢，他可以非常真材实料、真心实意的在表达他的想法。文章接着讲说，很多网友将这件事情与在中国同天发生的在河南信阳罪犯持刀砍伤22个小学生的事情联系在一起。在中国的社会，大家又有多少机会，有多少自由度，能够自由地探讨为什么发生这些？新浪一个网友这么讲说，新闻电视连篇报道美国枪击案，为什么没有报道我们的小学砍人案呢？爱国主义宣传。爱国主义宣传给大家造成美国社会跟中国社会是一样的，我们多少人在说美国人不是也腐败吗？对吧？多少人都在这么讲，就是靠这个方式宣传出来的。中国也发生同一天发生同样的事情，作为新闻媒体，它没有自由，没有权利去分析为什么在中国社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它跟在美国社会所发生的事情有什么相同点，有什么不同点。作为个体的人，他是疯狂，他是邪恶的；但是作为一个政府、一个社会、一个环境，他是有自由、有权利能够探讨他的是与不是，他到底他的缘由是什么。但是在中国的社会当中没有，但中国的社会的媒体的宣传是说美国的社会多糟糕。这就是非常现实版的、真真切切的洗脑的过程，但是人人在其中，人人认为是应当。另外一个网友讲说，美国小学枪击案28人遇难，
这条消息瞬间覆盖了整个中国媒体，大部分是头条。同一天，河南光山县学校发生伤害案，22个学生被砍伤，7个学生因为伤势严重而转院。主流媒体似乎都在装聋作哑，只有在微博上才能看得见。主流媒体如此的态度，是因为中国儿童的生命不值钱吗？作为任何一个社会，知道真相是人基本的权利。中国的媒体、中国的社会、中国的社会的环境、中国的党，就是以欺骗作为最基本的生存条件，对吧？作为美国的社会，杀孩子表现出来的是一个个体的人，这个人的邪恶。2008年大地震到现在，我问朋友，有谁知道有多少学生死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他的控制之下，他的好好学习、天天向上的诱导之下的校舍里面？那是共产党在杀人，那是社会在杀人，那是政府在杀人。艾薇薇正是因为想知道到底谁死了，给他死者的儿童一个尊严的时候，他落到了今天的地步，这不是邪恶吗？另外一个武汉的网友这么说：中国最近几年不时有校园杀人案，性质和美国的一样，就是反社会分子疯狂滥杀无辜儿童，但在中国，由于罪犯不容易获得连发枪支，所以一般造成的死亡人数要远远小于美国的同类案件。反正怎么想都有哈，一次大地震凑齐多少，一次毒奶粉把你们家儿子全干掉，有人觉得啊没事儿，再过10年你儿子生不了孩子的时候，你想过为什么？另外，在枪击案当中呢，让人们称赞的，我看到报道当中呢，很多家长都非常感谢自己的孩子的老师。网上报道是这么说的：美国枪击案，美国女教师用身体挡住子弹。英国《每日电讯报》报道说，在康州枪击案当中，三位女老师展现出人性的辉煌。27岁的老师维多利亚·索托用身体挡住了枪手射出的子弹，拯救了学生。47岁的校长霍启斯、58岁的心理教师都冲出去与枪手对抗，双双献出了生命。到现在，在学校里的老师，我们没有看到任何新闻报道说哪一个老师在枪击案过程当中跑掉了，因为在枪击案发生之后，学校把这个喇叭扩音器打开，所以全校的人都听见。透过扩音器知道学校发生了什么，但是没有一个成年人跑掉。就在不久前，是克拉玛依大火几周年的纪念日，几百个孩子烧死，在让领导先走的前提下，而这个领导今天依然是领导。这个制度把人性扼杀之后，成年人都成了畜生。大家对比一下，这是几年之后，这是美国的社会，你就懂得为什么你要把你儿子送到美国去，你也懂得为什么205位中央委员把他们的孙子都送到美国做孙子。在中国的社会当中，成年人都没人性啊，我不是说都没人性，如果能够在这个制度下得一二筹，他怎么能保住人性呢？在他人性与党性、人性与现实的欲望冲突的过程当中，太难了。中央电视台呢播了个美国连续剧，那有些朋友呢又比较激动，说是不是有什么想法？网上有篇报道这么说的：央视颇禁播，播放反独裁的微上，心计是否超黑呢？我相信很多朋友也都知道这片子了。作为这篇文章的这个编辑呢，写了个编者案，他说中央电视台是不是破禁？这和王岐山宣传的改革必死是否同出一辙？宣传暴力革命，把社会推向残酷与堕落深渊。那影片描述的呢是虚幻的世界，英国变成了一个由独裁者统治的法西斯集权国家，
人民生活在暴政之下，疾病、饥荒、灰暗以及秘密警察无处不在。那人民被抓，送入集中营，虐待而死。那戴着面具、披着斗篷的神秘怪人 V 出现，他不但拯救了女主角，更以暴制暴的方式带领着民众与独裁政府抗争。那网上就怎么怎么样，就说了一些非常国内不该说的，只有涛哥能说的话啊，大概是这意思。那我自己的看，有人说呢，这是不是要挑起老百姓推翻政府啊什么的？我自己觉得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在我印象中，在我小的时候，我现在记不太清楚了，放过一个美国连续剧，法官大概是，法官白天呢判案子，受到美国的法律这个限制，那他知道这个罪犯是有罪的，但是律师呢辩护的非常高超，使得他只能判他没罪，然后天一黑，这个法官就带个大斗篷，拿着枪，把给他干掉。法官，电视连续剧，我不知道这个片子，就现在说这个 V 比那个法官怎么样？我自己的简单的看法呢，逗你玩，截止到现在逗你玩，别太当真。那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